中国十二全赛马日人快闪登岛啊！九一八事变八十一周年，中国唔止民间有反日示威，连官方嘅行动都升级啊！寻日一共有十二艘海监船同渔政船去钓鱼台水域宣示主权。最早出现嘅渔政35001号，凌晨五点几已经到达啦。日本尝试阻止，但中方冇理，留咗5个钟先走。不过晏昼又翻嚟啦，仲带咗10艘海监船嚟，逆时针咁围住钓鱼台游走。其中3艘船仲入咗钓鱼台12海里水域。海监总队话每日都会安排9只船同3架飞机全天候巡逻。寻日亦都有2个日本右翼分子登岛，虽然好快走咗，但中方外交部已经向日本提出抗议。而中国国防部长会见访华嘅美国国防部长嘅时候，亦话挑起钓鱼台争端系日本啊，中方随时会有进一步行动，但希望和平解决事件。